现场来看一看哦，这个为了促销自家的新产品，一家连锁披萨店在全台门市开放一个小时的试吃时间，让大家可以排队吃到免费的辣披萨。而现场的到底详情如何呢？连线记者吴婷怡。通过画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，连锁披萨店门口呢，其实是有相当多的民众在排队哦。因为呢，今天星期假日呢，连锁披萨店特别举办了新的披萨试吃活动哦，要吸引民众来试吃他们最新的辣披萨。不过其实呢，虽然有一些民众呢听到免费的辣披萨上门，可是吃到的时候呢，其实都一直说披萨实在是太辣了。那我们来听听看他们的说法。刚路过啊，平常就很喜欢吃披萨，然后有这个机会试试看新的口味，因为本身就比较喜欢吃辣。那免费有关系？当然了。怎么说？因为当然景气不是很好，有免费的东西当然是多多益善了。你有准备一个饮料来？然后就刚好看到，哦，太辣了，忘了准备。等一下还会再排一个吗？觉得很辣，应该会吧，应该可以再吃一片。哦，这好辣。可以看到这些民众哦，虽然是看到免费的披萨很兴奋哦，不过其实呢，吃到披萨以后，个个是直喊辣，而且还拼命的喝饮料哦。不过其实呢，看在免费的份上，他们说呢，免费的披萨不能不吃，还是忍不住哦，又再去多排了几个哦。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况，把时间交还给主播。